背金句。我將你的話藏在心裏。詩篇119篇11節。朋友時常親愛。箴言17章17節。敬畏耶和華是智慧的開端。詩篇111篇10節。你們要服從那些引導你們的。希伯來書13章17節。有一嬰孩為我們而生。以賽亞書9章6節。他是人人的救主。提摩太前書4章10節。讓小孩到我這裏來。馬可福音10章14節。我的羊聽我的聲音。約翰福音10章27節。施比受更為有福。使徒行傳20章35節。要愛鄰如己。路加福音10章27節。